大家好，我是罗杰。我们今天来实测一下吃完荞麦面的血糖为何。这张是荞麦面的成分表，看起来碳水化合物好像不算很低，但我们呢实测看看最后的结果会是如何。接下来这三页是讲述健康的人和糖尿病患者关于血糖检测该注意的事项。之前有拍过煮荞麦面及荞麦面血糖检测，因为台湾有些荞麦面碳水相当高，不是很纯的荞麦面，血糖值测出来还蛮高的，因此今天在全联买了一包日本的荞麦面来试试看，吃完它之后血糖测定会如何。好的，我们先称大约100克的荞麦面，超过半个饭碗，那也已经煮熟了，未放任何佐料，也没有拌油。今天想要测一下水煮之后的荞麦面，是因为我们吃面呢都不太可能叫老板帮我们称完以后再煮。现在呢，我要测一下饭前的血糖。是90。接着我要开始吃荞麦面了，因为它没有拌油，完全黏在一起，要慢慢夹起来会吃得比较慢。不过呢，味道还蛮香的。说实在的，真的没有白面条 Q， 跟之前台湾制造的口味不同。吃完了还好只有半碗，下一次呢真的要拌点油。肥妈的饭前血糖是81，饭后一小时的血糖是98，两小时的血糖值为84。肥妈的饭前血糖和饭后两小时血糖差距是3。罗姐的饭后一小时血糖是92，第二小时的血糖值为111。罗姐第二小时血糖和饭前血糖差距21，还好都离危险值60有一段距离。这是今天实测完水煮荞麦面100公克之后的血糖值。对我们来说，这款荞麦面算是升糖很低的食物，或许是原料比较纯，纤维比较多，但每个人的体质不同，还是请各位要少少的测试比较安全。谢谢收看。